他也是一个眼睛哎。哦，你也是一个眼睛。哦，对。我 get 到了，我 get 到了。谢谢核心武器战队。如果你喜欢这个作品，就把你手中的黄色毛巾扔向舞台。三、二、一，请投票。工作人员上台计票。票数，工作人员去统计了。在这里呢，我要问问一星队长，作品想表达的是什么？这个作品的名字叫《饕餮》，不知道你们看懂了没有？就是我们用，那个拨浪鼓代表的一种纯真，就希望这个世界少一些贪婪，多一些纯洁的东西。中国风是你一直坚持的，所以这个大秀你在做音乐的时候也在想这个理念吗？对，当我们学习到很多国内好的舞种的时候，其实就可以开始做融合，创新一些新的东西，也希望新一代的年轻人们可以做更多的融合跟创新，也希望大家能够接受这样的 M-pop。 感觉一星很能代表中国风这种类型的音乐，然后再加上他擅长的 crumb， 其实也不只是 crumb，还有我看到很多不同元素，然后在跟这么多人里面表达一个这么有寓意的一个故事，这么清楚，我都看懂了。就是那个女生最后她还是活得好好的嘛，最后这样，很棒，表达很清楚。我觉得最后歌是不是一双眼睛啊？是吗？对对，我 get 到了。咦，我 get 到了 ，M-pop。这双眼睛比我那眼睛大。嘿，哥，你中间也唱了，对不对？对对对，有我的声音。对，我觉得这首歌你可以在边面就可以出了，也可以，对，特别好。谢谢谢谢谢谢一博。大家看到这个队长大秀已经是复赛二了，有些队员其实已经离场了，因为这是大秀，他们又都回来了，所以我也想请他们来说两句，好吧？队长特别贴心的是，因为他是这一首音乐的制作作曲人，然后他在制作的时候，他会去问我们，哎，比如哦，你们 Viking 你们想要什么 beat， 你们 Breaking 想要什么 beat， 然后再去制作。然后我觉得他不仅很全能，而且非常非常贴心。然后我们非常非常荣幸能够就是跳他的这一支作曲。对，好的。张艺兴队长的起舞大秀给了我很多惊喜，比如说他们在用那个小摇鼓来跟音乐做结合，其实这个切入的切分点我觉得是特别惊喜的，因为他们有整个的大起舞，大起舞之后再收完了之后用那个小摇鼓去摇动去接音乐，那这个的话有张有弛，这个给我的一个震撼非常大。张艺兴那个中国跳饕餮到最后那个眼睛出来的时候，我真的是有点汗毛直竖，就是还蛮吓人的。然后给我个人感觉跟以往不同的是，以前艺兴也是一个比较乖的形象，没想到他跳的舞都很硬，都很 man。 我其实当时没有完全理解，但是后来我们几个就是媒体的朋友一起在讨论的时候，好像觉得有点后悔了，其实觉得蛮好的，只是当时没有完全理解透。好像接下来让我们期待一下钟汉良队长和他的哇哇酷宝战队，所有的表情在上面完完全全都可以看得出来，所以说大家的表情管理一定要丰富，知道吧？啊，千万不要呆发呆啊！来，同志们，六七八，咚咚咚咚咚，五六七。水舞台的失利确实让我们信心有受到打击，然后让我们失去很多酷宝们。现在，难题就交给了钟汉良队长。经过两次连续的失利以后，心情其实不管是自己或跟队员都跌到一个谷底，所以这段时间其实大家都是憋着一股气想要挽回一些什么或证明自己可以的。
刚开始有一个吹蜡烛的那个感觉，然后到最后还有我们所有人都手里面可能有一个蜡烛的一个感觉。哎，其实我们这些人我觉得是有一盏明灯，哎，我们有一盏明灯，但是它可能因为什么原因被吹灭了，哎，我们迷失了方向，在舞蹈的过程中，在我们彼此信任中去慢慢寻找到了这个东西，结果你把你的能量带给了我们所有人，这个是我想到的，哎，适合我们这个，嗯，对，适合这个音乐，对，跟我们的风格，啊，这个舞台是那种很温暖的感觉。然后我们其实真的还蛮符合我们这个队的，对对对对，虽然温暖，但是里面是有力量。一直都感觉好像自己没有太多优势，这一次一定要加倍努力，然后给所有队员多一点信心。那先选来，我们刚刚红花哥走一下位来，耶，鬼大在看眼，在看再中汉良队长在跟我们排练的时候真的很努力，他每一天手都是僵的。以前觉得张艺兴蛮帅的啊，现在突然觉得中汉良真的有点帅啊。